我就在想，我什么时候请了一位这么金贵的车模？我在这等了你整整一天。江小姐，自从你放弃了高跟鞋，改穿运动鞋，高度没了，幽默感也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少跟这说风凉话。我是真没想到你还能找到这个地方来。行了，江小姐，天气挺凉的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吧、啊。徐四。 我是真心想租厂房，你是真心在开国际玩笑。我已经工作一天了，太累了。没关系，这样，明明天早上我早一点去公司找你，我就要十五分钟就行，好吗？明天我要去外地开一天会。那那你什么时候有时间？这个会。 每个十天半个月他家。明天我继续去公司等你，等到你愿意和我谈生意为止。你信不信有神？ 我就是神，徐总，敲门，敲门。徐思，你们法务合同拟完了吗？嗯，没、嗯、有。哎，吴先生，你等一下，一会儿我跟徐思签约的时候，麻烦你帮我拍张照，留念。江湖。 法务条款是很细致的工作，一时半会儿你不完的。可你提的条件，我都已经完成了。 原来早有预谋，江湖，你可以了、啊，演技太好了，跟上次一样，完全看不出差别。当然没有差别、啊。这么说来，你上次跳楼也是假的了。一直以来都是你自以为是。 就是啊，女人一哭二闹三上吊，都是耍花枪。只要我卖出两万双鞋，你就会按我提的条件把厂房租给我。这是你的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但是让你舅舅裴志远直接买了两万双鞋，对我来说是不是太不公平？明明我才是被骗的那个。 给你看个东西。我没骗你，我徐思今天说过的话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只要只要你把厂里两万双鞋卖了，我就把厂房租给你。你把这些签进合同里吗？<laughs> 我下去就让法务。 你好，合同行不行、啊？你先过来、嗯、啊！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来来。来来这谁拍的？心也太黑了，把我拍的这么狰狞。哦，是那些围观群众吧？你想的也太周全了。和徐老板谈生意。 我怎么敢不把每件事情都想周全呢？嗯，我要是不同意，你就会把这些视频上传到网上。这样一来，我的名誉就会受损。我的名誉一受损，宝兴的名誉也会跟着受损，还会影响到宝兴投资的其他项目。 你制造了一场非常狗血的牵一发而动全身的危机，等着我入瓮来公关。江火，不对，江大小姐，你也太会不择手段了。我说过，我别无选择，别无选择之下，我就只有一个手段。 想发就发吧，你不在乎？一个视频够不够？我手机里面还有别的自拍，身材不错的可多了。哎，你不是加了我微信吗？回头我一起发给你，双管齐下，更容易出圈。 我觉得我的威胁就像个笑话。你说对了一半，我确实非常讨厌被别人威胁，而且只要你妥协了一次，就会变成习惯。至于另一半呢？ 你是个聪明的人，但方法太蠢了。腾越那块地目前每年租金一百五十来万，两年差不多三百万，但是需要押一付三。 为什么租厂房、预付一年租金都是很贵？为什么你又愿意回到谈判桌前？虽然我很讨厌被威胁，但是很明显，主动权还是在我手上。 其实我不管你出于什么样的理由，但是你知道我现在的难处，到了这个份上，你再跟我提这些条件真的很没意思。租金上，我愿意以四大行的理财基金最高利率为标准，再翻个倍承诺给你，只要你肯让我年底兑付，我们可以把这些全都签进合同。你这样谈生意是很无赖的，无赖是因为走投无路。那我要是不愿意呢？ 我现在是在求你，好吧？你提的虽然不是什么高利贷，但是仅凭你的空口白话，让我没有办法相信。一两年后能从你管理的腾跃里面收到钱，我需要一个证明你是否可靠的依据。 你说我要怎么做，你才会对我有点信心？给我一个不心腾约的方案出来，我们再来谈。是真正意义上的好好谈吗？这次我们谁也不耍花枪。 化妆技术不错，尤其是手速。哟，衣服怎么了？给我找个电吹风来。十四，你能不能给我捂？哟，两个人品味挺相同啊。 闭嘴吧你！哎，徐思徐思。哎，你这是一大早又换了张皮去见创始人了，怎么不太顺利？你看起来很开心啊！哎，别不开心，人生嘛，总归是要经历起起伏伏，凡事看开点，是我最近的心得。哼，那我的心得是，我今天都排满了，你也看开点。喂，徐思。行行行。去，都和你说了。 徐总今天排满了啊！第一次现在气成这样，看来你们这行的闭门羹吃的也不少。嗨，毕竟是服务行业嘛，吃点顾客的闭门羹应该的。嗯，好吧，我可以包含他今天的态度。哎呦，江小姐，都和你说了我知道他今天都排满了，我等他下班后的时间。你放心，我就乖乖坐在这里，不会打搅任何的。OK。 这边。便嗯、你好，你好，可以给我一张徐总的名片吗？啊，好的，你拿好，谢谢。 写的不错啊。啊、哦，啊，徐总，您终于忙完了。徐总，您这才过了十几个小时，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客气，让我有点不太习惯呢？说实话，我也在习惯中。又受什么刺激了？我只是在等您的过程中思考了很多。哦，对了，您今天没事吧？ 你该不会是想关心我，所以才等到这么晚的吧？我只是觉得你也有不容易的时候，应该多体谅体谅您。正如您所说，成年人的社交是互惠互利的。你倒是把我的话记得很清楚，那怎么互惠互利呢？这么晚了，我估计您的脑子已经算不清楚，也跟我谈不清楚了。您能不能明天给我一点点时间？ 我知道您贵人时忙日程都排到了半个月之后，我只需要你明天下午两个会议中间的空档时间。方案我已经发到了您的工作邮箱。你知道我的邮箱？问前台小姐姐要的。看来你这一天没有白做，打探到不少消息。您不是也说了吗？兵贵神速。那时间？就现在吧。已经是明天了。 快点儿 <coughs>！腾跃创立于上个世纪二十年代。 热销在抗日时期的国货运动中，品牌历经近百年，它的辉煌深深的刻在每个中国人的印象里。回忆起腾跃，都是满满的骄傲。腾跃是属于时代的象征，也承载了我们儿时的梦想。截止到今天，这条帖子的总评论是一千五百六十八条，网友们上传的腾跃鞋的照片也都超过了一百张，而且被十八个粉丝量在二十万以上的 KOL。 传到了抖音、微博还有小红书，这证明了腾跃并没有因为十几年的产品空缺而无人问津，同时也证明了没有人可以否认或者是抹杀自己的青春，这就是我想复兴腾跃的原因。我可以让腾跃在明天飞起来。 您觉得我这个方案怎么样？如果你是甲方，你会花多少钱买你的方案？倾我所有。倾你所有。嗯。你的所有本来就没有多少钱。看来你对我的方案不是很满意。 方案可以做得花哨，但是品牌营销靠的是落地执行。腾越的品牌方案里，没有团队，没有渠道，甚至都算不上有产品。所以我需要厂房，需要时间，能够让我拓渠道、组团队、做产品。哪里的团队？什么样的渠道？怎样的产品？腾越到现在都还留着有几十年生产经验的老工人。 曾经的自由旗集团有着三十年的行业管理经验和设计团队，把你的团队定下来。可以卖掉库存两万双鞋，一个月之内。 笑什么？没想到你到现在还执着于那两万双鞋，怎么后悔了？不想把厂房租给我？正是因为我在认真的和你谈，所以才会要求你正正经经的卖掉那些鞋，让我实实在在的看到腾越的销售渠道。 而不是那些花哨的纸上谈兵。